好，我是李大美。哈，大家好，我是王福田。很多网友都在关心，就是我女儿呢做完那个腺样体扁桃体手术以后，现在怎么样了？已经有1年了吧，快2年了。已经2年了。已经2年了。上次来的时候还是外婆在的时候，现在外婆都已经回福建了啊。那就是那个2年前吗？当时做了个手术，是不是都不知道自己已经做了个手术，都一点疼痛感都没有？是吗？所以就是大家一定要去相信这个医生的技术啊，加上现在的医术水平呢是非常的高啊，不像以前就是没有那么恐怖了。虽然它是全麻手术呢，但是当时打的麻药它是静脉注射，就是输液，然后输着给你说话你就睡着了。不对嘛，我进去说的时候好像那个医生好像就给我拍照，然后跟他聊了几句，然后我就睡着了，然后就不知道，然后起来的时候你就手术就做完了，就觉得有点困，然后就睡过去了。做完这个手术，很多人会问说免疫力呢有没有下降？我准确来说是没有下降，反而还提高了。因为以前呢，它这个扁桃体是3度加，然后医生是建议呢，他把这个扁桃体割掉。如果不割掉的话呢，他就会稍微吃点零食，他一上火他就发烧，一发烧你就要各种输液，反而还很麻烦。这个东西如果它不利于我们身体的话，咱们就不要它。就好像家里进了个小偷，他天天偷东西，那咱们是不是得把这小偷赶出去？然后家里的钱财都被偷了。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这个腺样体啊，腺样体我们从眼睛看是看不出来的，因为它这个腺样体呢是在我们的鼻子后面啊，做手术的时候是用这个喉咙上去做手术，把这个腺样体切下来的。然后这个腺样体当时切的时候它是分的一小块一小块，随便切完那个肉，医生还让我跟爸爸进去看了一下。你知道那个扁桃体那么大，就像2个大鸡心，然后那个腺样体它就小小的碎片啊。然后做完这个手术以后，确实没有再打呼噜了。那我之前跟爸爸睡，我爸说我还有点打呼噜，但是不像以前那种打呼噜声比较大了。现在就是很轻微的，因为白天比较累嘛，你一天走1-2万步，你说晚上肯定稍微有一点呼是很正常的，但是是非常轻微的。睡觉的时候呢，也不张着嘴巴了，也能一觉睡到天亮了。以前我们的腺样体呢是堵塞我们的呼吸道呢，达到85%啊，然后医生呢就建议说去切除。医生当然给你说这个不会太准确，他肯定说你们家长自己决定啊，看要不要割掉。但是如果是80、70这种以上，最好还是割掉，不要去相信什么土方法啊，你弄中药调中药这个就能下去，它下不去的，除非你堵塞只有20-30这种，慢慢去调理还可以调理下来。今天都顶个大油头，而且你现在小年纪的怎么都有头皮屑了？啥是头皮屑啊？就是白白的这种屑啊，以前都没有，是不是老是爸爸不经常给你洗头啊？都是我自己洗，肯定你自己洗不干净的，洗涤干净。只要是你用的洗发水，爸爸从网上给你买的那个都不行。妈妈这边现在有一瓶可以去屑的，一会儿你拿走。那个如果洗完还有头皮屑的话，无效退款，1瓶绝对有效果。一会儿我给你洗个头，然后我们现在就是先把鞋子穿上，下楼先把那个快递拿一拿。哎呀，你不是说要下楼完了吗？那下楼完不就下楼拿快递吗？那下楼完了。其实我们家啊，做完这个手术以后，吃好睡好，1年胖了30斤。我们做手术的时候才50斤，现在85斤了。妈妈，我这身材就60斤好吗？来，你这腰，我这腰来比一下。反正就是以孩子健康为主吧，我也没有说要我女儿减肥，我觉得现在也挺好的，人家。你非得把我体重说出来干嘛？万一我同学刷视频都看见咋整？那你同学都知道你80多斤啊？不肯定，那不然你这身肉能骗人吗？你同学一看就知道你80-90斤，你这身肉你骗人家60斤，你当你同学傻呀？说好拿快递，结果跑这儿玩了。快乐的拆快递时间，我买了1包10橄榄炖汤用的。
朋友也跟我买了一个跟我一样的这个绿色背心啊，看我发微头条的应该很眼熟啊，但是我会把这个带子弄掉，我觉得带子弄掉会更好看。我今年比较喜欢穿休闲的衣服，然后买了这个专门搭配牛仔裤，这个甜甜都穿不了，我就能穿。你看，它上面是这种布灵布灵手工钉钻的，这种衣服好看是好看，但是呢，得手洗。这个是我闺蜜给我寄的软膜粉啊，我头发洗洗，你看你的头发，你来看看，低头，都是头皮屑，拍又拍不出来。那水都没有了，都洗不干净。我今天要给我女儿用的洗发水呢，就是韩美的这款2硫化气去屑洗发水啊。它主要专注去屑、疏润头皮，又可以控油平衡。你看我今天这个大油头，这几天都在做饭啊，油烟都往头上冒啊。这个控油的效果以及去屑的效果一绝啊！一瓶用完还是有头皮屑，无效退款啊。因为它是功效型的啊，一瓶是300毫升啊，所以价格也比我之前推荐的会稍微贵一点，但是它有效果啊，39.9块一瓶，送你一包500毫升的护发素，就是发膜啊，发膜是比护发素还好啊。我的发膜那天好像寄回去给我妈用了啊，记错了，所以这个你们可以去入手啊，直接购买送发膜的啊。那你洗怎么头上都是头皮屑？还用一下我们这个，一会儿这个你带回家，它挤出来呢是像那种巧克力一样的，因为里面含的一些成分。你看一上头发，这个泡沫就是非常丰富，而且很清爽。你觉得味道怎么样？你觉得味道怎么样？还可以吧？自己洗不干净。自己洗要2遍洗发水，1遍护发素，这样头发才会香。我是想把它的成分念出来，但是它这密密麻麻的太多了。你看，就比如说它这个去屑的成分啊，主要就是含有荷叶碱、什么树皮提取啊、莲叶提取物、白柳树皮提取物，这个就是主要去屑的一个成分之一啊。其他的一些成分也是植物提取的。沙东青啊、香茅啊、厚朴啊、白柳树啊、苦参啊、侧柏啊等等之类的啊。头发有头皮屑的、爱出油的啊，这个一定要去入手啊！这个去屑洗发水啊，没效果你来找我啊！39.9块到手一瓶是300毫升的，再送你500毫升的发膜啊，然后链接呢我就放到我的橱窗下面了啊，找不到的直接在评论区留言。冲干净了吗？转一下。我去，我觉得很容易。等一下，我弄好，我自己也要洗头发，头发也好油啊，我也是要用这个洗发水。OK， 好，去待一会儿，等一下来吹头发啊。哎呀，我也洗完头了。所以这个洗发水啊，大人小孩都是可以用的。我记得我上学的时候呢，然后头皮屑很多，我妈啊可土，用那个最土的方法，买了一块不知道什么东西，用啤酒给我洗，结果一点效果都没有，用啤酒洗的头发特别干。那一次我记得特别清楚，比我洗的好多了，香，很香。看一下头皮屑还有没有？现在都没了，还可顺。我看看，哇，真好，来坐起来，我看看，站着，转过去，正常，哇，这天，你看我女儿这头发，只要洗好了，一切都顺利。走地下室快，你懂啥？下来。我现在已经送他们回来。我觉得地下室一点都不阴沉，它就是快一点。你看，一下来就马上到，上面还要绕一圈，非要走上面，真是的。你看这个电梯也要等，赶紧吃饭。拖完地我也要回家了。妈妈走了啊，把作业去写写。我走了啊，甜甜。拜拜。